来，我们来复习一下哈，我们来复习一下手指练习哈。来 ，Hello， 专心哦，看这边，看这边，以后拿起你们的琴哦，你们的琴呢？来，拿起你们的琴了哈。来，我听一下你们的声音。哦，你的音噪都这样。好，你呢？好，你的咪是错的。他刚刚有撞到，没关系，来，我直接帮你调，来，你直接弹。弹，咪，弹，弹，最后一条。好，按你的，一段。好 ，OK， 好 ，OK， 来，我们一起来练习几个和弦哈。我们先做手指练习好了哈，先做手指练习，来动一动，左手拿着琴，琴不要放下，琴不要放下，右手拿着就好了。好，动你的左手，动，于慧，快点，不是动键盘，来动手，左手不是右手，左手哈，来1 3 2 4，好。拇指踢1 2 3 4，踢1 2 3 4哈，1 3 2 4，别拜1 3 2 4 1 3 2 4，你们的速度一定要能够像跟牧师一样哈，要能够练到这样。在学校很无聊哈，很想睡觉，你就把手拿起来练，快点，我看你的手动不动得起来，动不起来就是代表你的反应神经还没有练习。好，来1 3 2 4 1 3 2 4 2 4 2 2 2 1 2 3 4 2 4 1 3 2 4，好，语会没练哦，1 3 2 4，学吉他、学乌克丽丽都要先学习神经的拆解。1 3 2 4，以豪在学校也练习一下哈。无聊想睡觉你就把手拿起来练一练。好，现在把你的手放上来，来把你们的手来拿起琴了哈，来坐好啊哈，不要靠背，椅子把它往后移，坐椅子坐一半不要靠背，好，然后挺胸，然后双脚打开，呈现双脚打开，好，呈现这样的姿势，然后呢，把你的右脚借给我哈。右脚借给我们，要做手指练习了哈。来，好，不要靠背哦，语慧不要靠背哦，坐前面，对，挺胸，对，好，来，预备，来，手借给我哈，注意看好哦，看好哦，我跟你们说哦，注意一下哈，注意几个地方，为什么会变成这个？好，注意看，你们的手势要注意一下。第一个，握琴的时候要怎么握？第一个注意几个地方，这一个要靠好，靠好，然后拇指扣住，拇指第一关节扣住。好，注意哦，我这边有没有看到？我这边这个地方，注意你的这个地方。不是整个都包住哦，不是哦，好，不是整个都包住哦，它是有一个，它是这样子的，好，懂哈？赶快，于慧，赶快拿起你的琴，注意看一下这边，好，看一下你这边，以豪，看一下你的这边，握住了没？来，请你们都握好，拇指跟这个地方扣住，好。扣好了哈，我等一下要检查了啊。好，来，现在把你的食指放上来，把食指放上来，对，挺胸，不要靠背，不要拿好，对，不要动啊，脚打开，双脚打开，对，
不要伸那么，来垂直，真的，对，90度，对，脚再开一点，好，拿起来，靠在身体上，好，挺胸，不要动哦，不要再给我推的了哦。K22，小姐，K22哦，好 ，OK， 很好，对，这里就要扣住哈，扣住，对，好 ，OK， 来，预备咯，注意哦，我们现在要开始了哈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开始打节拍哈，请你们注意听，有没有听到我的节拍？听到没有？来，请你们跟上，把你的右脚，不管是右脚或左脚都跟上。1、2、3、4，跟着我一起念。1、2、3，都要念哦，都要念出来。1，宇慧挺胸，你的琴不可以再放掉。3、4啊，不是这样，注意看，不是这样，呈现不一，不是，它是自然的。左手，注意你的左手呈现垂直的，对，也没有那么高，好，这样不对的，自然的下摆垂直，对，很自然。1、2，没有停哦，右脚没有停，琴拿起来，靠在身上，就是这样。1、2、3，来，好，右手靠着，对，靠在身上，预备了哦。我们现在开始要做一个动作，注意听哦，耳朵听我这边哦，脚不继续哦，脚没有停哦。这就是我们的那个叫做 loop， 叫律动，这个叫律动。当你的声音，你在听牧师在讲话，对不对？你的耳朵在听我讲话，可是你的脚一样继续在动。好，所以自弹自唱的人要学习，不管自弹自唱的人，他的心中注意听哦，他的心中都有一个律动，一直在跑，而且不会变的。那这个叫做稳定度。好，注意看我这边，注意听哦，我们要做一个动作了哦，注意看我的手，看我的左手，注意看啦，我们要弹这个音。好，慢一点好了哈。1、2、3、4，指尖哦。2、3，宇慧挺胸，把琴拿在你的胸膛，连住哦。2、3、4，以柔，你先不用弹，看着牧师的手，连住，没有放掉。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代表的就是你的手指的代码，1也代表着你弹的位置，在第4弦的第1、2、3、4格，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。如果你已经可以弹出声音，而且非常准确。请把你的头不要看你的指板，去感觉。宇慧，把你的右手用拇指的指腹，不是指尖。好，你听你嘛是哦哈，你听者，你的手。右手对指腹，1、2、3、4，你看我手，你想看？我袂习惯。安尼知影无？你是安尼，这叫指尖，我是要安尼，指腹。来，注意哦，继续哦，2、3，注意看哦，1、2、3、4。不是安尼，这是指尖在拨，是这样，懂哦？2、3、4，很好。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，第一个1都一直捏着，1都一直捏着就好了。4、
1，很好，2、3、4，打拍子哦，要跟着拍子哦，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，注意听你的声音，1，很好，3、4，放轻松，放轻松，放轻松，4、1、2、3、4、1、2，注意听哦，继续哦，不要停哦，我们现在换弦哦，我们现在换弦哦，继续哦，不要停，1、2、3、4，我们要换到第几弦？第3弦，现在是第4弦，对不对？1、2、3，预备，换哦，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，第3弦哦，有人弹错哦，1、2、3、4， 1、2，宇慧挺胸，挺胸，你才会专注。3、4，对，把你的拇指往下拨，是很好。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，注意把你的手指不要抬太高。是，注意你的手指不用抬太高，对，小指抬太高了哦。1、2、3、4， 1、2，注意你的右手哦，4、1、2、3，准备我们要换第2弦了哈，2、3，准备换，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，好，你可以弹的话，看我这边，3，把你的头借给我，对，你的头就是在打节拍，它是一种律动，它会让你的节拍会很稳，所以我们的身体是有律动的，懂吗？3、4、1、2、3，宇慧打起精神来，2、3，准备换弦了哈，最后一次，1、2，换哦，换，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，注意听我这边哦，我们没有停哦。现在我们待会会做一个动作，叫做倒着回去，叫做4、3、2、1哦。就从我们第1弦做4、3、2、1，不是1、2、3、4哦。来，预备，来，4、3、2、1， 4、3、2，请你把4只手指头全部压上去，3、2、1， 4、3、2、1， 4、3、2、1， 4，整个压上去，整个4只手指头压上去哈，4、3、2、1，很好，4、3、2、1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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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4、3、2，放轻松，不用紧张，记得4只手指头放上去就对了，然后开始一只一只拿起来，4、3、2、1， 4，对，3、2、1，如果你已经可以，就不要看了哈。2、1， 4、3、2、1， 4、3、2、1， 4、3，好，换弦哦，预备，2、2、1，换，1、3、2、1、
4、3、2、1、4、3、2、1、4、3、2，准备换弦哈，最后一次，4、3、2，换，4、3、2、1、4、3、2、1、4、3、2、1、4、3、2、1、4，最后一次哦，12，换，4、3、2、1、4、3、2、1，注意了哈，我们做一次怎么做呢？回到1、2、3、4哦哈，现在是4、3、2、1，对不对？2、1、4、3，最后一次，来换1、2、3、4哦，来1、2、3，再来换4、3、2、1， 4、3、2，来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，来再快一点哦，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，很好，也好，有律动哦，身体有律动很重要。当然，身体要有律动。4、3、2、1、1、2，再快咯，4、4、3、2、1，宇慧你颠倒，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，指尖哦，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，再快一点哦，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，好，你的拍子接到了哦，不要紧张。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，再快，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，宇慧你的拇指错了哦，你的拇指对，伸出来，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，再快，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，再快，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，好，你先不要打拍子，听我们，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，再快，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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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，好 ，OK， 这个就是手指练习，每次你拿起乌克丽丽就做这个练，然后你在家里就这样子练，都没问题了，这就手指练习练习完，这样懂哈？好 ，OK， 那我们现在呢，请我们看你们有没有那个44页华尔兹的拍击法有没有？有没有这一页44页？应该有华尔兹，没关系，来华尔兹44页哈。
来44页有吗？来，赶快拿起你们的谱，44页有哈。来，拿好了以后呢，请你们看左下角的那个和弦变换练习，有没有看到？有哈。以柔有吗？没有，你没有吗？啊，你呢？你也没有，是哦。好，好，来，安尼我可印一个，没关系，我再印一份，我再印2份，等我一下哈。来，一张给东南，张。来，我们看我们这个和弦哈，这里总共只用到了4个和弦。好，看一下我们的右下角 ，C A M I G 跟 G7， 好 ，C A M I 跟 G7。来，请你们先自己练习这4个和弦，4个和弦。赶快练啊！你们先练习。等一下，我们直接就要弹了哦，所以你要赶快练哦。宇慧，赶快练哦。以豪、以柔，你们还不太熟的和弦，赶快练哦。还是已经熟了，没问题。C 上面有 C A M I G G7。如果你们上面没有谱的，请你们再把它写上去哈。要不要练习啊？你们和弦有写上去了吗？有吗？上面已经有了，是不是？上面已经有画了，是不是？好。怎么弹？上次有写 G7。好，看一下哈，上面的1、2、3、4哦，上面的1、2、3、4就是你的左手手指的代表号。来，于慧，赶快你也写一下，画一下，把它画下来，你们都画一下，我们都一起把这个画完。我们都在一起，快乐无边。
着你笑哈哈，当我们同在一起，既快乐无比。好，有没有笔？你们有笔吗？哦，你们好，那个中南拿笔给他们，后面。我这里有吗？好好，这边有，借一下。来，你们把它画下来会比较好，画下来会比较好了哈。因为我们现在要做这个部分的练习，你必须把它画在你的谱的上面，这样子你才会比较容易去看，然后去做练习。宇慧，宇慧，坐起来就写，不然你眼睛会坏掉。来，赶快画哦！哦，前面先画2行直的下来，没有，要画在这里，你要把它画在这里，哎，这里，好，这样这个不清楚啊。好，我建议你们重画啦，譬如说 G， 你就看 G 是哪一个，然后就画在它下面，然后 G7， 你要画在这里。好，画牧师那个方式看会比较清楚了。好，你们看这个谱哈，譬如说你们自己写的谱就这样，我面向它哦，拿起来，这样子拿起来，手就很清楚了，看得很清楚，这样懂吗？拿起来，然后手放上去，这样子，好，面向谱，面向那个和弦，然后拿起来，这样就知道怎么按了，好。来，你应该会弹了哈。当我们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。当我们同在一起，既快乐无比。既对着我笑嘻嘻，我对着你笑哈哈。当我们同在一起，既快乐无比。不错，很稳哈。所以有在练习吉他，再来弹这种，你会觉得很简单的，就突然间手的那种感觉。他之前手也是动不太灵活，可是学完吉他又来摸这个，又更快了。那就练习然后多练习。阿翔啊，我不知道啊，在问他，因为礼拜天昨天早上胃出血最严重的，吐血。你个请伊去做大肠镜手术，好，不好意思。他去照胃镜。要照胃镜要注意一下，会胃出血很严重，很危险。因为上礼拜车祸。是哦，我上礼拜车祸。哦。这边受伤那里我猜的。你嘛是啊。哇，你咪改用啊。你有抹无？啊？有抹药啊？有啊。你是翘倒摆用咯？我翘倒摆去人弄者。安尼哦，是你？是我受伤。哦，你唔对还是伊唔对？安尼哦。是你唔对。
辛苦了，刚下班哦。这只有一条路，它只是一个修。好，我们现在在抄写那个44页哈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写好的人哈，请写好的人哈，那个语汇，你们写好的人，你们就先练习44页下面，它是一个蹦恰恰的这个华尔兹的弹奏方式。那这首歌呢，其实蹦恰恰它是一个有律动，好，很像在跳舞一样，噔哒哒噔哒哒，所以那种感觉哈，一定是我们会把蹦放在上面2条弦。然后恰恰放在下面2条弦，好，所以你可以自己先练看看 C 和弦，你就会听到噔哒哒噔哒哒，所以你自己弹看看，看弹出来的声音有没有那种哒哒哒哒哒，就代表那你在拍的时候呢，它其实是呈现这种弧形的，注意看哈。假设我们是这样，好，这个是这样看的，好，去看自己的手的拨法，他手的拨法呢是这样子拨，4条弦，对不对？还在吧？拨的时候拨到这2弦，下来拨到下面，哎，知道吗？看得懂吗？以柔，你们看得懂吗？看得懂，就是这样看。哦，原来我的手就是嘣恰恰嘣恰恰，它呈现这种，这样懂哈？嘣恰恰嘣恰恰，还知道不？赶快拿起琴，你是怎么了？快挂了是不是？拿起来，注意看，注意看，然后你拨起来的感觉就是这样，上面2条，下面2条，好，这样子，上面2条，下面2条，好。我建议你用食指，请你们用食指哈，食指的指尖。你看，呈现这种姿势啊，这个，安尼好，你看啊，好，来，不是安尼，摇好，坐好，坐好，坐好，唔亏安尼，快点，快点，拿好，拿好，来，拿好。这样子拿好哦，注意看哦，你看牧师哦，我的手是用食指的指尖按 C， 帮我按 C 和弦。好，你看哦，看到了哦，呈现这样子。好，手势就是这样，右手，嘿嘿嘿，2条，然后下面2条，对，对。它会呈现这样子，你看哦，我下去，上面2条是这样子，下面2条是这样，它呈现这样子，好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好，好嘞，没有勾上来，噔噔噔噔噔噔，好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现在试看看，直接弹歌曲了哈。来，我们直接弹 C 和来，我们都看牧师这边哦。来，拿起你的琴哦，笔会拿起来，挺胸，不要靠背。现在我说什么和弦，你们就弹什么和弦，这样懂吗？总共有4个和弦，
来 G， 请弹给我听。G， 好，指尖哦。我请你们在10秒内来注意，我们现在是10秒内让你马上换弦，懂吗？最好我们待会练到1秒就马上换，这样懂哈？来，我会和弦讲完，然后我就开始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然后我会看哦，看谁最后一名还没有按出来哦，这样懂哈？这就代表你的速度太慢了，这样懂哈？现在算是随堂考试了哈，来拿高一点哈，来预备 ，A 麦和弦在哪里？马上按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手指要对哦，10，哦，还没有，手势是中指，因为它是第2格，对，于慧 ，A 麦在哪 ？A 麦。A 麦，对，哦，对，我拍手，我画错，是我画错，对。谢谢你告诉我，222，我画错，对。是用中指去弹，哦，对不起。好，来注意哦，请你们弹 G7， 2、3、4、5、6、7。8、9、10，要再快一点哦，赶快试看看。G7， 对，较认真诶，于慧，你妈妈拢比你较认真诶。注意哦，以柔，你的手指头是错的哦，你的中指应该要在上面哦。中指在第3弦，对，对，很对，以豪，你的这是对的。然后来 G7 弄完了，对不对？来，现在速度还是很慢哦。来，注意听哦。A 麦 ，A 麦，快点，于慧，专注 ，A 麦。好 ，G7， 快 ！G， 快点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 ，G， 对 ，G7，好 ，G。G7， 哇，不错，以豪不错哦，速度很快。来 ，C， 好 ，C 弹出来，要弹出来让我听。G7， 快 ，G7。Yeah, good. 好 G 换 G， 于慧加油！要重新排列，食指要重新排列。对，哦，以豪你的手标准，他手非常标准。国小2年级，但算是快，哦，很快。对，列。无名指爱用指尖，好，无名指用指尖，放轻松，对，好，现在哦，我们几乎都懂了 C、A 麦、G 跟 G7， 对不对？我们现在直接来了，我现在只有我直接讲，我们不照这个了，好，我们都弹蹦恰恰 ，C， 我们从 C 开始哈，来 C， 语慧你是什么？蹦恰恰蹦，以豪，你的食指把它扣住，会痛哦。
宇慧，你的手也会痛吗？你的，赶快，来预备了哈，没关系。嘿，会痛是不是？好，没关系。如果会痛了，你自己换其他手。哦，好，现在我们直接开始哈。我每讲一个和弦，你们就要换哦。譬如说，嘣加 G7，G7，当然没有那么快，我会看你们的手势速度够快，我才会这样 G7 跟 G 在那边换。好，但实际上我会用 C、A、M、G 或 G7 之间去换啦哈。来，预备咯，来预备上，来，我们直接站起来好不好？每一个人都站起来，来，都站起来，然后一样把琴拿着，因为我们有一天我们是要表演，我们是站着表演。站着，来站起来。不是，我感觉你坐吼坐上过舒适啊，互你徛咧较好。来站好，请你把琴拿好哈，把琴拿好。你们等一下妈妈回去我要给你罚站哦。你留下来了。好。哦，留在这1楼啊，忏悔祷告。来拿好哈，那个1楼把它拿起来，然后靠在身上，靠在身上。好了哈，来一样哦。来，预备，2、3 ，C， 嘣加，看我，好，你们看你们的琴就好了。注意听哈，接下来我们要换 G 咯。G 在哪里？先想一下哦。1、2，换。加嘣加，1好错了哦 ，G 哦，这是 C 哦，嘣加1咯，你的 G 哈是食指在上面哦，哈，中指在最下面，对，大胆的弹下去，不用怕哈。就算你多弹了，假设你的嘣下那个嘣哈，多弹了3小弦也没关系哈。好，现在我们要换那个 A m 了哦，换嘣下嘣 A m 哦是中指哦，嘣下嘣下嘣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弹 G7 哦，1、2，换。建议你们食指先放，再放中指，再放无名指。嘣加嘣加嘣加。接下来我们要换 C 哦，2换，嘣加嘣加，记得拇指哦，扣住你的琴，拇指扣住你的琴，左手你的拇指，这样你弹的声音才会有力，琴在你身上不会感觉晃晃的。好，不用看，对，自然下摆，很好。好，接下来换 A m 哦，1、2换，要背起来哈。还换 C 换。来，再换 A m A 换哦，嘣加1哦，中指哦，嘣加嘣加，再换 A m 来 C 说错，嘣加嘣，再换 A m
下蹦下下蹦。注意看哈，对，你看一下 C 是用无名指弹，对不对？就再用无名指放下去而已，不用特别去怎么换手指。准备了 C 哦，用下换。来换 A 麦换。我困了。蹦下下蹦 A 麦哈，换哦换 C 哈，换 C， 换 A 麦，换 C， 换。换 A 麦，换 C， 就只有两个而已，很简单。换 A 麦， C。A 麦 C A 麦 C A 麦 C A 麦 A 麦哦 A 麦哦 C 无名指哦，盲有小指哦，语会无名指按不啊？无力了，丢机了，歹势歹，哦，抽筋了，sorry， 无名指。A 麦，我牧师教那么久，还第四，教到有人弹到丢筋。C A 麦 C 两次喽 ，A 麦。C A 麦，准备我们一次一次换哦。C A 麦 C A 麦 C A 麦 C A 麦，好 ，OK， 已经乱了哈，大家有些人已经乱了。好，记得哈，我们在练习的时候就是这样。C、A 麦两个和弦就一直练。那待会回去以后，你们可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换 A 麦跟 G， 或 A 麦跟 G7， 然后一样的方式 A 麦 G A 麦 G 啊，或者是 A 麦跟 G7， 你也可以 C 跟 G7。或 C 跟 G， 好，这样懂哈？任何的组合都可以。好，请坐。好，那我们来看45页，我们一起来弹这一首歌。当我们同在一起，弹完我们就下课了哈。45页来，按照你们现在的速度跟感觉，应该是看得出来怎么按。预备咯，我们用慢一点的方式哦。宇慧拿起琴哦，不然牧师要请你站起来弹哦。不然你就站旁，你就坐旁边一点，坐旁边一点。
你敢快点，你敢快点。来啦，来进来，压起来，压起来，赶快靠边，你这样要看得到，要看得到。来，预备，1、2、3、1。第一个和弦是 C 和弦哈。2，当我们同在一起 ，G7 一起 ，C 一起。当我们同在一起 ，G7。快乐无 C，G7， 你对着我笑嘻嘻，我 G7， 你笑 C 啊。当我们同在一起，G7， 乐无比。再一次，当我们同在一起，G7， 一起，在 C 一起。当我们同在一起 ，G7 快乐 C B， 你 G7 小 C G7 笑哈哈。当我们同在一起，既快乐无比。哦，没拜哦，咱的爸爸妈妈们都已经会弹了哈，所以我们。各位同学们哈，我们回去好好练习哈。其实这个蛮好玩的，现在已经有一些雏形，我们开始有一些和弦怎么去按，然后搭配那个打节拍，怎么去数拍子，配合那个时间点。我相信我们会慢慢会学习到很多。其实接下来我们的课程几乎都是和弦的练习，还有不同的节拍，然后还有如何拆解节拍，我会告诉你们怎么去看，然后怎么去练习。然后之后你慢慢的就会懂哦，原来这其实没有那么难了。好，重点是你一定要手指一定要能够灵活运用哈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我们课程就到这边，我们最后请钟南，我们请钟南来带我们做祷告哈。钟南，简单感谢祷告。